有缘相聚的朋友们，有一对夫妻坚持素食和念佛修行长达40年，但当他们去世后，却仍然被送往地狱。阎王告诉他们，这是他们应得的惩罚，正是要抓这样的人。在佛教的因果律中，善恶中有报应，因果循环是宇宙运行的基本法则。许多人相信，只要我们做好事，积累善行，通过吃素和念佛，就能积累功德，来世能够投生到好的地方。然而，现实中的因果关系是复杂多变的。在佛法修行中，重要的不仅仅是外在的善行和积累功德，更重要的是内心的转变和真正的觉醒。大家好，这里是智慧人生，记得点赞订阅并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新视频，与我们一起同修福慧。在佛教的因果律中，善恶有报，因果循环被视为宇宙的根本法则。很多人深信不疑，只要在生活中行善积德，吃素念佛，便能为自己积累福德，最终在死后获得重生，或是得以往生于西方极乐世界。这种信仰使得无数修行者不懈努力，誓言以善行来改善自身的命运，乃至于脱离轮回的苦海。面对生活的艰辛与纷扰，许多人选择将自己的希望寄托于这样的信念之上。然而，现实的因果关系往往并非简单明了。在这个世界上，诸多因缘相交错，复杂多样，导致了因果的结果有时出乎意料。这就引出了许多发人深省的故事，比如今天我们要讲述的这对夫妻陈强和李莲。两人从年轻时皈依佛门，发誓要在今生通过吃素念佛来积累功德，以此换取来世的幸福与安宁。他们的信仰和行动在村中赢得了极高的声誉，许多人纷纷效仿，视其为模范。可是在命运的安排下，陈强和李莲的故事却以一种令人震惊的方式结束。当他们死去后，未如期望般升入天界，反而被带入了阴间，阎王毫不留情地宣告他们罪有应得。这一刻，曾经充满信心的夫妻俩陷入了困惑与震撼之中。为何自己在世间如此虔诚的修行，积累的功德却未能拯救自己？这不仅仅是他们的冤屈，更是对我们所有人的一记警醒，揭示了佛教中善恶因果与修行真谛的复杂性。因此，这个故事不仅是对陈强和李莲的审判，也是对我们每一个修行者的反思。在佛教的教义中，真正的修行不仅仅在于表面的善行和功德的积累，更在于内心的清净与觉悟。正如这对夫妻所经历的，表面的虔诚并不能掩盖内心的贪嗔痴，只有通过深入的自省与觉悟，才能真正理解修行的意义与价值。陈强和李莲的修行与信仰，始于他们年轻时的一次偶然接触。当时，他们在村子附近的寺庙中聆听了一位高僧的开示，感受到了佛法的博大精深和内心的宁静。从那一刻起，他们便下定决心要皈依佛门，追寻解脱的道路。随着时间的推移，
这种信仰逐渐渗透到了他们的生活中，成为了他们日常行为的指导原则。在接下来的几十年里，夫妻俩不仅坚持每日念佛，虔诚地进行功德积累，还主动选择了吃素，以此表达对生命的尊重与慈悲。他们相信，素食不仅可以净化身心，还能减少对众生的伤害，从而使自己的业力得到化解。在这个过程中，他们的信仰愈发坚定，对佛教教义的理解也日益加深。他们开始参与寺庙的活动，定期供养佛像，帮助有需要的人，努力做到众善奉行，诸恶莫作。夫妻俩的善行在村中逐渐传开，许多人都对他们投以钦佩的目光，认为他们是修行的楷模。陈强和李莲在帮助他人的同时，也感受到了一种来自内心的满足与快乐。他们常常邀请邻居和村民们共同参与佛事活动，分享自己的修行经验，期望能够带动更多人走上修行之路。在这个过程中，他们无私奉献的精神和和善的态度，让周围的人们深受感动，纷纷开始向他们学习，加入到吃素和念佛的行列中来。然而，尽管他们在外表上看似虔诚和无私，陈强和李莲的内心世界却暗藏着一些微妙的波动。比如，陈强在布施时，内心时常希望得到他人的赞美与认可，甚至在面对那些不理解他们修行的人时，难免生出一些轻视之心。李莲则在与邻里交往中，常常因比较而感到烦恼与不满，内心的嫉妒之情时有流露，尽管他努力掩饰，却仍然难以避免。这种内外不一致的状态，虽然在表面上看似行善，但却隐藏着未解的执着与贪念。他们的信仰与修行在某种程度上是对世俗欲望的逃避，却未能真正摆脱内心深处的执念。虽然在他们的自我认知中，吃素与念佛是通往解脱的途径，但对名利与赞美的追求却无形中削弱了他们修行的实质。这种矛盾与挣扎伴随着他们的日常生活，直至他们生命的尽头。他们虽以为通过常年的努力能够获得超脱，却未曾意识到，真正的解脱不仅在于行为的外在表现，更在于内心的纯净与觉悟。当陈强和李莲在一个平静的夜晚相拥入睡，未曾料想的是，这一刻将成为他们生命的终结。第二天清晨，他们的灵魂如同无形的风般离开了肉体，踏上了未知的旅程。刚一离开身体，他们便感到一阵轻盈，仿佛全身的重担与疲惫都在瞬间消失。然而，这种轻松并未持续太久，随即而来的便是一种莫名的恐慌和不安。灵魂被冥界的差役带走，仿佛置身于一场梦幻之中。周围的景象不断变换，仿佛一切都在快速流动，直到他们被送到了阴间的阎罗殿。阎王的宫殿高大威严，周围充满了阴森的气氛，四周似乎环绕着不时传来的哀嚎声，令人心生寒意。阎王坐在高位，目光犀利而冷酷，
陈强和李莲在他的注视下感到无处可逃。当阎王一声令下，陈强和李莲被叫到面前，他们的心中充满了疑惑与不安，无法理解为何如此虔诚的自己会被带到这个地方。当阎王冷冷地宣布罪有应得，抓的就是你们时，他们的心如同坠入了深渊，愕然无语。这一刻，曾经的信仰与坚持仿佛瞬间崩塌，他们无法相信自己会经历这样的判决。阎王似乎察觉到了他们的困惑，缓缓道出事情的真相。他指着陈强的名字，语气中透着不屑：你们虽吃素念佛40年，但内心的贪嗔痴并未消失，反而愈发根深蒂固。这番话如同雷霆般击中了他们的心灵。他们原以为修行与积德能够让他们脱离苦海，未曾想，真正的考验在于内心的清净与觉悟。随着阎王的言辞，他们的过往历历在目，曾经的种种善行在此时显得苍白无力。阎王继续揭示他们的因果，指出虽然他们在表面上修行精进，但内心却始终未能真正放下对名利与世俗欲望的执着。陈强的心中仍然存有对他人的轻视，李莲则因比较而感到嫉妒。这些无形的业力在他们的灵魂中不断纠缠，成为了无法逃避的枷锁。夫妻俩的灵魂在此刻的震撼与失落中，感受到一种难以言喻的孤独与绝望。他们曾以为自己已经踏上了通往极乐的道路，然而死后的现实却让他们不得不面对内心深处的真实自我。阎王的宣判不仅是对他们一生努力的否定，更是对他们心灵深处的考验。在这短暂的相聚与告别之间，陈强和李莲意识到，真正的修行并非只是外在的形式，而是内心的深刻转变。此时，陈强和李莲心中满是悔恨，他们才明白，往生极乐世界的关键，实际上并不在于表面的修行，而在于内心的清净与真实的觉悟。随着冥界的差役将他们带向未知的黑暗深渊，他们终于明白，唯有超越内心的执着，方能获得真正的解脱。然而，一切都已为时已晚。在阴间，阎王的审判让陈强和李莲的灵魂承受着前所未有的压力与痛苦。他们不再是生前那个看似无所畏惧、虔诚修行的夫妻，而是被迫面对自己内心最真实的状态。在阎王的指引下，他们开始深入回忆自己的一生，仿佛一幕幕场景在眼前浮现。那些曾经的选择和行为逐渐交织成复杂的因果关系网。阎王继续道出他们的因果纠缠，揭示了夫妻俩在皈依佛门之前所犯下的种种罪孽。尽管他们在今生通过吃素念佛积累了一些善业，但这些善行并不足以完全抵消过去所造下的恶果。阎王的声音低沉而坚定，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因果循环，毫厘不爽。你们以为修行可以弥补一切，但你们在过去所犯下的错误，始终在影响着你们的命运。这时，夫妻俩仿佛被拉入了时间的漩涡。
看到曾经的自己，年轻时的他们曾因一时冲动而伤害他人，甚至在追求个人利益时，对周围的人造成了伤害。那些在心中抹去的痛苦记忆，如今如潮水般涌来，令他们痛苦不堪。阎王的每一句话，似乎都在揭开他们心灵深处的伤口，使得曾经的美好信仰在现实面前显得如此苍白无力。回想起年轻时，他们总是忙于追求所谓的成功与名利，虽然曾在心底立下誓言要行善积德，但在实际生活中却时常被贪婪与私欲所驱动。每当机会来临，他们的心中总是难免闪现出计算与得失，而非真正的无私与慈悲。他们在布施时，陈强总希望能得到他人的认可，而李莲则因他人的比较而心生嫉妒。这些内心的斗争与矛盾，使得他们的善行不再单纯，反而被掺杂了太多世俗的考量。阎王的声音继续回荡在耳边，即便你们在今生付出了努力，然而内心的业力依然深深扎根，未能因修行而得以净化。你们所谓的修行，若是停留在表面，便无法真正改变内心的深层次执着。这一切使得夫妻俩陷入了深深的自责与懊悔。他们终于意识到，真正的修行在于心灵的彻底转变，而非外在行为的简单重复。此时他们明白，善行与恶行之间并不简单，而是彼此交织，形成了一个复杂的因果循环。即使他们在今生尽力行善，但过去的种种恶行与内心的贪嗔痴，仍然成为了他们灵魂沉沦的重负。在阎王的审视下，他们的灵魂承受着更深层次的考验，意识到自己一直以来对因果关系的误解。夫妻俩在这个过程中渐渐明白，真正的解脱并不在于表面功德的积累，而在于对内心深处的真正觉悟与反省。唯有彻底放下对名利与成就的执着，才能摆脱业力的束缚，迎来真正的解脱与光明。然而，陈强和李莲的灵魂仍然在无尽的黑暗中徘徊，面临着难以逃脱的业力之轮，深感无奈与绝望。在阎王的审判与因果的揭示下，陈强和李莲的灵魂饱受煎熬。他们意识到，自己长达40年的修行，虽在外表上看似虔诚，但实际上却深陷于一种假修行的境地。此时，他们心中浮现出一层层警示，提醒着他们在生前未能真正理解的道理。阎王严肃地指出，假修行不仅在于表面的善行，更在于内心的清净与觉悟。他提到，许多修行者因为过于执着于外在的形式，常常忽略了内心的真实状态。即便是吃素念佛、布施供养等善行，若没有源于内心的纯净与慈悲，也只会成为一种形式上的修行，无法真正改变个人的业力。在这一刻，夫妻俩意识到，他们的善行虽然在一定程度上为自己积累了功德，但这种功德并不能弥补内心深处的贪欲与执念。陈强和李莲的经历成为了一种深刻的警示，真正的修行不应停留在行为的外在表现，
而应向内探索，深入自己的内心。他们开始反思自己在修行过程中是否真正放下了对名利与成就的执着。陈强在帮助他人时，心中那种渴望他人赞美的心理，是否让他的善行打上了自私的烙印？李莲在与邻里交往中，那些潜在的比较与嫉妒，是否遮蔽了他心中的慈悲？这一切都让他们在自我反省中倍感痛苦。然而，正是这种痛苦，让他们逐渐意识到假修行的危害。在阎王的警示下，他们了解到，修行的最终目的并非仅仅是积累功德，而是要从根本上改变自己的内心状态。心灵的觉悟与转变，才是修行者真正需要追求的目标。只有当内心的欲望与执念被真正放下时，修行的效果才能显现出来。在这个过程中，夫妻俩逐渐明白，自己虽然在形式上完成了修行，但却未能触及灵魂深处的真实需要，这便是他们面临的最大问题。同时，阎王也提醒他们，假修行不仅会让修行者陷入迷惘，也会对周围的人产生负面的影响。很多人在追求名利的过程中，表面上行善，却隐藏着各种各样的自私动机，久而久之，这种行为模式会在社会中传播，导致更多的人误入歧途。夫妻俩终于意识到，修行不仅是个人的事情，更是对社会和他人产生影响的责任。在这个意义上，真正的修行者应时刻警惕自己的内心动机，确保自己行善的出发点是真诚的，而非求取功德或他人的认可。随着时间的推移，陈强和李莲在阎王的指引下，逐渐从对假修行的恐惧与反思中，开始明白修行的真正意义。他们的内心在这一刻被撕扯得痛苦不已，深感无奈，却又无比清晰。虽然他们面临着轮回的沉沦与因果的严惩，但这段经历也给予了他们一丝觉醒的希望。在无尽的黑暗中，他们开始渴望着真正的解脱与觉悟，希望能够在未来的轮回中真正放下执念，追寻心灵的宁静与真实的光明。在阎王的审判和内心的反思中，陈强和李莲逐渐明白，避免假修行的关键在于真正深入自己的内心，放下对功德与名利的执着。阎王的话如同晨钟暮鼓，提醒着他们要始终保持警觉，避免在修行的过程中迷失自我。他们意识到，修行并不仅仅是遵循某种仪式或积累功德，而是一个关乎自我觉醒与内心净化的深刻过程。为了摆脱假修行的困境，陈强和李莲开始认真思考如何在今后的修行中建立真正的内心觉悟。首先，他们明白，深刻理解佛法中的空性与无我至关重要。在《心经》中，佛陀的教诲让他们意识到，世间万象皆是无常，执着于任何事物都将成为束缚自己的枷锁。他们需要时刻提醒自己，功德与福报如梦幻泡影，不应被其表象所迷惑。唯有透过表象，深入内心，才能够真正达到解脱的境界。其次，夫妻俩认识到，
反观自心的重要性。他们开始学会保持对自己言行和念头的觉知，不再被外在环境的诱惑所左右。在阎王的审视中，他们看到自己过去的种种执着与欲望，明白了真正的修行者应如实面对内心的阴暗面。每当内心产生贪欲、嫉妒或其他负面情绪时，他们会主动停下来，仔细观察这些念头的来源与发展，试图找到内心的真实感受。这样一来，他们不仅能更好地控制自己的情绪，还能在面对诱惑时保持内心的清静与平和。此外，忏悔与回向也是避免假修行的重要方法。陈强和李莲在思考中逐渐意识到，忏悔并非仅仅是一种形式上的仪式，而是深刻反省自身过错、诚心悔过的过程。通过真正的忏悔，他们可以将过去的罪业一一清理，净化内心的污垢。同时，回向功德则是一个让他们扩展内心善意与慈悲的重要手段。通过将自己的善行回向给所有众生，他们不仅可以消除自己的业障，还能将爱与光明传播到更广泛的领域。在这一系列的内心探索中，陈强和李莲开始懂得，避免假修行需要勇气与毅力。他们意识到，修行的过程往往伴随着痛苦与挑战，但唯有在这样的挑战中，才能实现真正的成长与蜕变。夫妻俩决定在每次修行中放下对结果的执着，而是专注于当下的每一个瞬间，努力去感受内心的变化与升华。最终，陈强和李莲在对假修行的反思与内心的探索中，逐渐找到了通往真正解脱的道路。他们的灵魂在阎王的指引下，开始摆脱过去的业力与执念，渴望着重新走向光明的未来。通过深入内心的修行与真诚的反省，他们终于明白，真正的觉悟来自于对内心的深刻理解与不懈努力，而非单纯的外在行为与形式。因此，他们立志在未来的轮回中，继续追求内心的宁静与真正的光明，避免重蹈覆辙，走向真实的解脱之路。在经历了阎王的审判和内心的深刻反思后，陈强和李莲的灵魂逐渐明白了修行的真正意义。他们意识到，长达40年的吃素念佛和积累功德，虽然在形式上看似崇高，但却未能触及内心的真正觉悟。这个过程不仅揭示了假修行的危害，也让他们看到了修行的真正目的在于心灵的净化与觉醒。通过与阎王的对话和对自身的深刻反思，夫妻俩终于明白，修行不仅是外在的行为，更是内心的转变。他们在这一过程中逐渐领悟到，假修行只会导致内心的困扰与痛苦，唯有真正的放下执念，才能实现内心的宁静与真正的解脱。陈强和李莲开始意识到，修行的旅途并非一帆风顺，而是充满了挑战与考验。正是这些考验促使他们不断成长，走向更深的觉悟。在未来的修行中，夫妻俩立志不再仅仅追求功德的数量，
而是追求内心的清净与真实的觉悟。他们希望通过自我反省、忏悔与回向，将自己的善行转化为内心的慈悲与智慧。他们开始以更加开放与谦卑的态度面对他人，不再执着于表面的赞誉，而是努力去关心他人的内心世界，传播爱与光明。尽管他们的故事充满了苦痛与悔恨，但在此刻，他们感受到了一种难得的释然。真正的修行不仅在于避免假修行，更在于能够在修行的过程中不断提升自我，超越过去的业力，走向更高的精神境界。正如佛教所教导的那样，修行是一种持续不断的自我超越与升华。唯有在这个过程中，才能实现真正的解脱与圆满。陈强和李莲的故事不仅是对他们自己的警示，也是对所有修行者的深刻启示。在因果法则的引导下，真正的修行需要在心灵深处扎根，时刻保持对内心的觉知与警觉。通过不断的反省与修正，才能够真正摆脱过去的束缚，迎接光明的未来。在这条修行的道路上，每一步都需要真诚与努力，唯有如此，才能在无尽的轮回中找到那份真正的解脱与安宁。感谢你看到最后，回复一句三阳开泰，祝愿你阳气永驻，与光明相伴。如果今天的分享对你有所帮助，请按个赞给我响应。还没有订阅频道的，请点击屏幕右侧的订阅按钮与我建立连接，随喜转发，功德无量。